新的一年除了要展望未来，还要感谢过去。县长黄建廷为了要谢谢县府所属单位以及各乡镇市公所同仁一年来的付出，还有警察消防单位的辛劳，在元月三号开始下乡走春行程。走春的第一天，特别前往关山县沿线的单位机关，亲自送上象征一元副使的红包，并且贴心慰问，祝福大家新年快乐。各单位也展现热情还有活力，欢迎县长的到来。那我特别要感谢所有的不管是县府的单位或者是乡镇公所哈，在过去的一年，大家在工作的岗位上面辛勤的付出能够来做为民服务的工作。那也谢谢大家，因为我们这样子一起努力，让台东在过去的一年看到很大的改变，看到很大的进步。所以你今年是第一次拿到红包，那感觉怎么样？很兴奋。感觉就是就蛮亲切的。县长黄建廷每年新春期间都会发送祝福的红包，每年都有好好珍藏县长红包的民众有福喽，因为只要有连续两年的红包，就有机会抽大奖。就是如果大家有集满两个年度的不一样生肖的这个红包，就可以兑换一张摸彩券，然后我们会办理一个摸彩，那提供很丰厚的奖品。那我自己个人加码，如果从我们第一年就发就有收集到现在有五份了，有五个年度的，那除了可以参加摸奖之外，我个人也会提供直接提供这个四张秀泰的电影票。所以别怀疑，红包还会增值，说不定今年还能抽个 iPad 回家好过年。东台新闻范耀玲、黄新平采访报道。